啊，小博，666，欢迎来到我新店。Yo，what's up guys？ 今天我给你们大家带来一个全新的主题，就是我准备带你们大家一起去探店，去看一下年流水上亿的球鞋店是什么样子，然后顺便问一下关于八卦小秘密，然后就是球鞋这个市场运作背后的一些故事。没错 ，Let's go， 拜拜。现在下来带你们感受一下非常浓厚的洛杉矶街头文化。然后我看里什么 Spring， 巴拉巴拉巴拉，这算是潮牌街是吧？如果我没记错，叫 Fairfax 潮牌街。然后我发现就还有很多店家门前，我看还是钉的那些木板，就可能还是受着之前算是大选的影响吧。很多店门前，包括我看最大一个木板就是 Soul Stage 门前的。然后跟夏家欢打个招呼，去今天把我们想问的那些问题都给你们大家输出出来。啊，小博，666，欢迎来到我新店。我想说，这个店也叫 Soul Stage 吗？还不对，这个店其实现在没有名字，但是我把它定到 Soul Stage， 因为跟我们是一起的。对，我就想说 Soul Stage 在这里，然后这个我看你还没有挂名牌，还没有挂名牌，我还没有想好到底要做什么。能挂上那个 Join the Club 吗？Maybe。然后这里面我看是完全属于是稍微高端一点的品牌，还是不是？你都准备干嘛？属于比较小众的品牌。小众的品牌。然后我准备开快闪店。然后这边卖了一些潮流玩具 ，OK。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些 Supreme 的一些摩托车，那边有一些服装，会跟我们Soul Stage不一样。这边是一些 Bape 啊 ，Tedder、Stone Island， 稍微高端一点的街头品牌，属于高阶。那你们想把两边打通还是没有？没有，完全分开。完全分开，为什么呢？因为之后呢，我想把这边做回一个空间 ，OK， 能让更多的年轻人过来玩，就不只会有这种潮流的玩具，我还想做一些其他的东西。我了解，就是给年轻人一个就是展示自己的一个地方，是吧？对。你都至少得有什么想法吗？就是什么方面要设计这里面？其实，服装 ，OK， 艺术，当然还有一些餐饮。我觉得餐饮现在是一一个很大的一个板块，但是我从来没有设计过。我自己很喜欢喝奶茶嘛，我了解。然后我觉得年轻人和奶茶其实分不开的。确实，首先第一个就是简单自我介绍，我觉得就是夏家欢，然后你觉得自我介绍，你可以给大家简单说一下。我是夏家欢，我是一个北美创业人、打工人，好吧。目前呢，在北美主要是开设自己的球鞋店 Soul Stage， 然后另外那边还有一个国潮店，北美第一家国潮店 Share Marketplace。我的目标呢是把中国好的潮流文化带到美国来，展示给美国人看，然后通过美国的 Soul Stage 呢，也能把美国的一些好的东西做到中国去，这是我的目标。而且我记得你没有做几年这个东西，然后你已经把球鞋这方面做到年流水上亿了，是不是？对，就是我从新闻上看，其实我做了很多年，在很多年这。对，但是其实也是这2年，说实话，也是在18年之后，整个球鞋市场发展特别快。OK， 就你有预测到吗？还是你没有？这个市场没有预测到，它突然一下市场变得特别快。只是正好你在之前就已经有很多这方面经验，在这个市场里，对吧？就是你在这个行业内，对，然后只是你顺便就赶上了这一个。而且其实说实话，流水上亿其实不多的。也是的，因为我看到有一些鞋，大家也知道，就是那些很火热的款，基本被炒的3-5万人民币正常，对吧？10万8万的也有，然后最普通的也有。这边的客运价是$500。$500美，3000块钱一双鞋左右。我了解。所以说这边的话，消费还是挺高的。但是如果就是你把这种单品，我觉得，怎么说，做到流水那个样子，已经算是很不容易一件事情，就算不容易。但是不容易，但是这个市场真的很大。我能看出来，因为这种单品，该怎么说，年轻就我不算在内，可能我觉得，但是年轻人基本就包括 YT 什么的，他每年花个几十万、上百万在上面，在你的 outfit、你的衣服、你的鞋子上面，这些潮流里面很正常，而且他们就年轻人很喜欢。而且他们美国不是有一句话嘛？你可以不交电费，但是你不能买不起一双 Jordan。哦，我了解这个意思。他们宁愿是自己家里电都不通，但他们要买一双 Jordan 穿在脚上。就我能理解，就是我曾经小时候对，就可能不是说潮流这块或者鞋方面很痴迷，就是我小时候对，反正我就是每个阶段有每个阶段的玩具，我会很痴迷那个东西，就是可能会攒很长时间的钱，无论零花钱怎么样去买一个当时挺潮流、挺火的玩具，这个样子。然后第二个问题，为什么接触到球鞋这方面是自己感兴趣，还是特别喜欢机缘巧合？自己特别喜欢，然后来了美国留学 ，OK， 然后我身边结交了一些就是当时来自玩这些的人，亚特兰大的黑人朋友们。哦，但是呢，他们觉得就是说，你们亚洲人嘛，就是不懂这种玩文化，他就像教育我一样，教你说，美国这边球鞋很厉害，然后说一些
借东西，但他其实不知道我对球鞋已经很了解了。然后我跟他们说完我对球鞋自己的一些了解，然后我给他看了一下我的收藏，他们就震惊了，你知道吧？然后就一下就把我加入他们的团体，然后我们一起去排队买鞋，然后之后我自己尝试着卖鞋，就是这还是起于怎么说，一步个脚印吧。我了解。然后第三个就是你觉得就是疫情从现在2021了嘛，去年开始就是全球疫情，大家都知道，疫情对球鞋市场影响怎么样？是好是坏？售卖有些高于原价那么多的球鞋衣服，算不算割韭菜？怎么说呢？我个人认为是坏的，是坏，因为首先你买鞋是要穿，对不对？你穿的话，你要出门给大家看。我了解。就现在现在很多人买鞋呢，他们作为收藏。有些人作为真的是投资，因为买鞋卖鞋可以赚钱嘛。我了解。但真正的买来穿的人没有以前那么多了。所以现在你的意思就是很多所谓的像，就是不能说鞋贩子或者是就是鞋贩，就是他们买的是，但是就是我的意思，每一季什么联名款发售了，还是会有那么多人抢，对不对？对吧？很多人就是只是很多人囤着，就是压着，就没有说天天就正常像消费者很喜欢买完穿出去给大家展示这种，就只是现在有一半的人买来都是卖的。我了解，买都是买的。但是就即使这样的情况下，没有太多机会场合给你大家穿出去，也还是会有潜在消费者去一直买，的确有，还是消费。对我这个行业本身来说没影响，但是对球鞋文化来说，我认为是不是特别好？我了解，因为你大家到时候买来都是用来卖的话，到底最后总会有人要接这个盘。对，是这个样子。最后就是消费者。就你让我现在觉得就是有他的感觉。就前段时间我记得我自己算熟知的就是那个迪奥和。那个对，Jordan 1联名款，然后我不知道开始发售多少钱啊，我真不知道。$2500左右。然后现在大概多少钱？现在大概是8000到$10000左右吧。就是你让我现在码数不一样，让我现在正常花一个，就即使它可能算是和迪奥算是一个比较怎么说一个高端的时尚品牌嘛，对吧？但是你让我觉得还是一个这种联名款，让我消费$10000去买一双鞋。我自己现在还没有太接受啊，但是就终究还是有消费者。那鞋现在怎么样？就是它有限量吗？还是限量8000双？限量8000双。你这里还有？有，我这里还有好几双。还有好几双。怎么说呢？就是的确$10000的确是很贵，是买的人挺多的。我们大概不能说每天吧，可能每周都会销售出一到两双。了解。单价最高的球鞋是大概多少钱？什么价格？现在最高的价格一般都是那种叫 PE 和 Sample， 就是球员特别版，就是用钱买不到的孤品。那你说用钱买不到它是只送给亲朋好友还是怎么样？那没有，他当时就是比如说像阿姆斯 Eminem 4，当时就是为了 Eminem 那个说唱歌手出的一双鞋子。我了解。全世界只出了36双，他也不是用来卖的，但是收到那个人他可能就把它流出来市场。市场就是因为，那你想一共就30几双，那不很容易清楚知道谁的流向市场了吗？是很清楚啊。但是这个东西怎么说呢？因为 Nike 他们太多这种球员版，他也不会去在乎二级市场，而且二级市场从一部分来讲是对于这个球鞋是有好处的，他们觉得这个热度在那里，他也不在乎卖了这些钱。但这种鞋子一般现在市场价都在$30,000以上。我记得你有一双是不是？我有一双，就是基本是全黑，然后有一点点银色的细节。那是一个款式，另外还有一双蓝色的，有2个颜色，一个是蓝色，一个黑色。我那双是黑色的，然后我还有一双蓝色，我这店都有。了解，哇，太夸张了这东西。我就这么跟你讲，透明的熊都贵，实心的熊贵。然后实心的熊里面呢 ，MMJ、Babe、Cos、Fragment 是最贵的，其他的就一般般了。比如像这种。这边像 BBC 啊这种，然后它会跟很多画家联名。哦，这怎么下面还有个这么小的？对，下面是100的，它就是才看到4+1嘛，400和100的。哦，所以这是一组，算是一个 set。对，它买就是买2。哦，买是买这样的就。这个是 Cloud， 咱们这个陈冠希的品牌的。哦，300块。300块的这个。啊。是它这种也是用丝绸是不是啊？对，它外面是层丝绸，然后这个把丝绸撕开了，就是这个棕色的小熊。我靠，这个还是有中国风的感觉啊！对。但我看玩这些的人很多，现在有一部分的人是玩，另外一部分人是用来投资的。因为比如说像这种玩具嘛，在10年前它大概的价格在300块一个左右。OK， 现在这一个要卖到$4500，翻了15倍。你觉得这种东西很稳吗？有没有不稳？因为做这个玩偶的东西的人有很多，但只有 Cos 一个人脱颖而出了。那他为你就是哪一点脱颖而出？
艺术这个东西，我能预测的话，我现在不在这里。哎，你说艺术，我不知道这种艺术，你说正常如果画潮流那些那些画的话，就是你可能是人要创作的人可能要那个什么以后才值钱，但这些呢也不是。现在潮流艺术呢，就是说，比如像 Supreme 这种，他们都是一个小团体，他们就互相追捧。COS 就是通过跟一些品牌之前的一些联名啊，或者他之前有个品牌叫 Original Fake， 就是叉叉的一个牌子。我之后看到过，他之前跟日本的 Nigos 啊什么关系都特别好。所以要看主理人，所以那感觉是不是？就是看他的关系人和那什么。对，像洛杉矶就在咱们这那个好莱坞那边有个公司，我记得好像有叫 Slide Show， 对，他们就可以订 Burberry， 而且是，那他们是需要先预售嘛？你需要先付钱，然后等多久不确定，大概半年吧，半年差不多，大部分熊都能订。哦，但是像那种 Fragment、COS 这种联名款，他们基本上是不对外发售。OK， 他们通过很小部分抽签的形式才能成功。就现在我看很多年轻人进入到球鞋行业里面，就是你对怎么看？建议吗？其实我从我第一个视频就不推荐大家进入球鞋行业。现在很多年轻人不读书，然后去卖鞋，那他们觉得看你赚钱啊。大家只看到我赚钱的部分，从来没有人分享我亏钱的部分。我今天就跟你分享一个我亏钱的故事，好不好？你觉得爱听吗？大家爱听大家都得说。反正在我大一的时候刚来美国，那时候我买卖球鞋，一个月大概可以赚1到2万人民币。OK， 然后我做了10个月左右，赚了10万块钱。那时候有点膨胀，19岁嘛，赚10万块钱挺多的，确实。然后我直接从加拿大那边买了一套鞋子。大概是7、8万，1万美金，当时1万美金。然后我直接给他打钱了，结果你猜怎么着？他给我寄了一箱矿泉水。哦，还不是假鞋，一箱矿泉水，我花1万美金从加拿大买了一箱矿泉水。那水还留着吗？早扔了。但是你知道什么吗？我最早前10个月赚的钱，这一笔全没了。如果你是19岁赚10万块钱，大家都会表扬你。但是你19岁花1万块钱买矿泉水，大家会怎么说？你说你是傻逼吧？败家子，对不对？也差不多。这时候你如果不做了，会怎么样？所以说，很多人只看到你光鲜的一面。但是如果我把我这么多年遇到一些挫折和一些被骗的经历给大家听的话，其实做鞋是一件风险很大，而且回报不一定很大的事情。所以说，很多人如果你放弃你去读书，或者有真正自己的事业，然后去做球鞋的话，我是不推荐的，除非你真正热爱它。我了解，而且要坚持。就是首先这东西并没有想象中那么赚钱，然后2呢，它也存在很大的风险，并不是说你买了这个东西啊，总结的方法就是这个意思，就是这个意思。我了解。总之，我不是那么推荐年轻人全职做球鞋。大家看每天，就像有时候你们可能看我，就他有很多的那些，无论鞋子或者那些衣服，就你们觉得都很羡慕，我很喜欢。就包括我觉得有时候我能有机会给你们大家拍那么多车，其实这样你说你们看的只是那一面好的那一面，你不知道背后所有这些东西是如何呈现在你们大家面前的。对，没有那么简单，也没有那么容易。然后。我感觉今天这种内容你大家喜欢吗？深刻吗？如果大家还没有 like share comment 订阅耶罗度 YouTube channel 的话，不要了那个订阅一下，然后点赞、转发、关注。Peace。我这拿这么久了，你说那没发售，现在多少钱这鞋？这些差不多2000美金，就今天是不是？对，第一次今天300卖不？啊， 300。